跨境集运公司遇到最大的难题，如何让更多的新老客户下单、付款、发货？优秀的集运系统自带拓展客户工具优惠券功能。什么情况下使用优惠券呢？重大节日、开学季或者举办公司周年庆等等，都可以发行优惠券。以漂亮国为例，留学生开学、感恩节、圣诞节，集运公司业绩下滑、业务淡季，都可以发行优惠券。集运系统优惠券优势是什么呢？优势一，集运系统可以根据集运公司实际运营自定义优惠券，例如优惠券使用的时间，从什么时间开始到什么时间结束，发行多少张，客户消费满多少金额，赠送多少金额的优惠券等等，都是可以通过集运系统制定具体的实施方案，并具体实施。优势二，鼓励客户消费。集运公司通过优惠券造势，刺激更多的海外客户消费，客户得到了实惠，客户的体验好感度飙升，会介绍更多的人下单付款发货，集运公司的品牌效益和影响力得到提升。